女郎心，落月终于沉下山了，花儿在等待明天的新郎。佛儿在门前的花架上扭扭的缠跳，雨结在云上，想在明天画着彩虹。月亮闪闪的爬起来，爬起来，目光甜甜的洒在田野，洒在花园。山春如黛，留宿了一只迷路的歌谣，河里的银灰映着山的期待。取舍难定的时分来不及停留喝，天亮的时候就是夏天。睡吧，睡吧，在明天的阳光下闪闪发光的心，不会在花的梦里丢失，更深弥漫些想吧。伤心的唯有谁，春天在夜里悄悄是他的泪珠儿。因之前写了一首男人的心，又悠悠提议写一首女人的心，盛情难却，今勉强为之，写一首女儿心，取一出嫁的前夜。2018年11月18日网络图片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